兄弟们，我只是在一个可汗贾利前面开车舞痴，完了他就给我炸了。这种情况用马克兔可以克死他。看地图就在前面，锁定到了，直接开打。这可汗贾利真够脆的，他们应该复活了。三世同堂啊，这是一个组织3个人，要不先打他们。兄弟们直接一箭双雕，这群人真能跑。这人对我也是没啥反击之力啊。这里我没瞄准好。用爆炸的车波击到他了，他妈的雷达怎么不显示了？肯定是玩不起开幽灵组织。操，果然是开幽灵组织了。左前方有个载具，不对，好像是德罗索。果然是德罗索。这种情况最好的就是直接用电磁步枪把他打下来。可恶的是幽灵组织找不到他。哎，这不是自己送上门来了吗？看到了。一炮搞定，这人果然是来送人头的，不是有叛乱分子，直接自杀。赶紧卡个左轮连发打他。你他妈的傻逼 NPC 冲我干哈！赶紧自杀。这回距离够远，再卡一次左轮连发。怎么来了个夜杀？赶紧换加特林，秒掉！我靠，叛乱分子来了！这俩人不行啊，尤其机枪手枪法不好，让我1v3了。这人应该搁前面停车场那块。干掉了，有人在坡上面，看不到，先随便打2发火箭炮。炮开上叛乱分子了，那白扯了。这人怎么又开夜杀过来了？难道不知道夜杀最怕加特林和左轮吗？算了，太远了，打不中。叛乱分子又来了，这位置不好，换个位置。卡个左轮连发。这群人这么怂吗？怎么不打我了？那我这左轮连发是为了啥卡的？这群人还叫虎鲸了？那我看看能不能坐上第11。这俩人又开叛乱分子来了，正好他们在墙后面打不到我，赶紧卡左轮连发。我靠，没打下来。不是咋跑了？这个叛乱分子想绕高速上打我。果然是啊。全部去世，直接把他们的叛乱分子开走。哎，我靠，被踢出载具了。哎，我操，不是这逼谁呀？奶奶的，是刚才在叛乱分子上的一个人。难道你们必须联手才能打过我吗？去开第11。我操，还隔着偷我是吧？你等着吧，我对狙还能打不过你。活该你被我狙死。又过来了。你妹的，忘开第1人称了，赶紧上 B11。叛乱分子怎么又来了？又狙我是吧？好好好，那我不开飞机了，非得跟我撕破脸。叛乱分子想打我 B11，不行，打不死，赶紧自杀，防止被狙。这位置太次了，继续自杀。
回应该正好可以打到那个傻逼。直接狙死！叛乱分子又来了，不是你们这么没实力吗？打不过就开叛乱分子是吧？刚才那个复活了。算了，找不到他直接自杀。下令一个人架太久，这个傻逼摸过来了，换毒刺准备秒他，直接去世，这人又复活在前面了。又打死了。这回先是个牛杀高筒，要不然经常一枪打不死。等会他妈的有可汗甲力，赶紧自杀。这个可汗甲力是硬茬，哪怕付出几条人头也得把他打了。我也只能看准时机自杀了。我靠，终于把他打掉了，付出了我好几个人头。另一个人呢？不是这人不玩阴的打不死我是吧？啥实力啊，跟我班门弄斧。这人正面对狙，从来没赢过我。我都没咋走位，他还打不中。你跟我玩屁！不是哪个傻逼炸我，操！原来是你这个马克兔！不是这傻逼马克兔偷完就跑，啥实力都没有。不是啥情况？你大爷这群傻逼 NPC 他妈驾照是垃圾桶捡的吧？礼让行人这种最基本的常识都没有。哎，我靠！有人偷我！这人开幽灵组织了，不过他刚才用步枪就可以判断出他是个菜鸟，这电话打得真及时。不对啊，另一个人来了，随便猛几发火箭炮吧。OK， 直接懵掉。自杀了几回，又回到沙滩上了，这人肯定在瞄我。刚才是不是有什么飞过去了？好像是火箭炮，应该是刚才那个幽灵偷我。这人怎么不来了？哎，来了。靠，没对过，那个护栏太大害了。不行，这沙滩位置太次了。估计也复活不到上面了，直接打吧。果然他往前点，我就不用瞄着护栏了。停车场那个漏标了。妈的，又被那个小逼崽子给偷了。必须先打上面的才行。现在可以去打停车场的了。这个太近了，用毒刺看看行不行？人呢？
我操，这小逼崽子也太鸡巴阴了！先躲房子后面打停车场的吧。又来是吧？你等着吧，这个只会偷的。终于复活在上面了，你的死期到了。靠，早知道不接枪了。这个位置绝佳。看不到他，再往前走点。不行，这个位置打不了毒刺。这火神机枪陆战不纯智商税吗？终于打死了，估计他都开始膨胀了。我操，啥情况？该不会有幽灵开坦克吧？这周围也没人啊。先把那水解决了。去世。这开摩托的怎么感觉有点危险？算了，他跑了，后面人复活了，赶紧炸他！搞定。那个人复活在楼对面了，随便轰几发榴弹。我靠，操作失误。好像有虎鲸的巡航导弹。我靠，还真是巡航导弹，这肯定是冲我来的。算了，打了也白扯，自杀吧。开个差事先躲一下。应该差不多了，前面那人在往我这边跑，直接干掉。看虎鲸打不到我就用 B11了，等他接近用电磁步枪招待他，应该差不多了。这人为啥要扔炸弹不用导弹？难道是啥新玩法？趁他飞走，赶紧把那边的人解决了。这咋还有俩人？赶紧预瞄一下 B11。投弹了。中了2发，他应该坚持不了多久了。好像有人用爆炸机打我，又操作失误了。甩到了，这人应该搁这后面。难道我位置判断有误？哎妈，打这个人真费劲儿。这波是我反应慢了。有个人骑马克吐到房顶上了。想高打低打我是吧？不是这火箭炮不能穿墙来着吗？先离远一点。我操，被偷了。俩人，可以打左边的了。成功1v2，这个位置可以打房顶上那个。蒙一发火箭炮，算了，白扯，先打下面的。搁这边呢，打另一个。人不漏那就猛2发毒刺。也是啥用没有。操，被狙了。看到他了。打死
死了，赶紧打另一个。一会不教训他就偷我。打死了直接自杀。啊不对啊，好像没打死。damn， 赶紧先把那个最恶心的打了。现在可以打另外2个了。来了，用榴弹吓唬吓唬他。OK 呀，也是啥用没有。房顶上那个漏了，好像挂机了。爆头，挂机的那个出生了，白捡一个人头。刚才那2个被我打下线了。那今天视频就到这了，下期见。